老板，我听说过年前你压了一批55万的变频冰箱的钱在这里啊。对啊，这个变频是科技的55万，你敢这样压，那不代表这个卖的不错啊。几台啊，刚好跟我们就是说要不要一次买个几台这样子送上来。我想说就放着，反正过完年大家如果要开店的话，就推推看咯。可是我看你现在这边只剩3台，不就前面都卖掉了？在楼上。哦，在楼上，好。14000块，专门的14000块。其实这个价格就差不多，原厂价格只是卖这个价格，它的空间真蛮低的。那我们就尽量做好最好的服务给你们，包含教你怎么 APP 使用啊，或者说你现场如果发生一些问题的话，可以